OK， 来聊的各位安安，我是浩秀，欢迎收看《小小大冒险》。哎呀！这怎么口头一部好像是哪部电影的开场一样？Let me tell you about a very special place. It's called the Imagisphere, and it's made up of all the creative thoughts and ideas anyone has ever had. Yes, that's right, even yours. And they all come together to make a planet we call Craftworld. Oh, it's such a peaceful and friendly place.Our story starts in the village of Loom, home to the Sackfolk, Craftworld's gentlest, most enterprising creatures. Home, in fact, to the one they call Sackboy. And he's about to have a very strange day. Oh, I do love a warm welcome. That look of pure terror.Oh, given me a tingly feeling. But don't tell me you don't recognize your old pal Vex. You know, bringer of nightmares, master of the uproar. Life of the party! I'm here with a very exciting opportunity. No, really, you're gonna love it. I call it the Topsy-Turvo. It's going to bring fun, excitement, terror, ho-ho, the good stuff.I already have the plans. I'm just missing some materials and the jolly volunteers who can put it together. So what do you say? Ready to make history? Of course you are.Just adorable. That's why I saved you for last. Stop it! Craftworld will be mine! Avenge.
没有教学模式之类的吗？动作年鉴。四空飞跃。R2 可以抓去。那 R2 就是抓东西就对了。啊？还可以丢弃？圈和方块。做这样子是什么鬼啊？救援直升机？倾斜平台？可是手把，手把倾斜，我看他没什么反应啊。Hello， 没有啊，哦，旋转起来了。I'm sorry, I don't know what did you say. 欸？服装怎么变更？I'm so sorry, I really don't know what did you say. 蛤？干大颗的会消失？操作可以这样滚着一直滚欸，哦，原来如此。欸，可是干那种就滚不回去了。跳不回去了。
的表情。的黑哦，啊啊啊，哦，这个是记录点哦，我好像没办法重来耶。根本看不到啊！我把后面拉近，我也看不到那个他妈的，我到底拿到什么东西啊？所以不是丢到这里面去啊，靠腰啊！刚才那一颗种子应该被我丢到这下面了、啊，对对对。搞的搞了不搞屁啊！这是加一条命。那应该是教学关卡而已吧？哪里还有种子？
what that is, don't you? It's a dreamer orb, jam-packed with pure creative energy straight from the Imagisphere. But you'll need more of them if you're going to make it up there. You are here to stop Vex, aren't you? Yes, yes, yes. But first, you need to know about the dark, foul energy of nightmares we call the uproar. 我没有注意到，我想说怎么找不到种子。For now, he's using it to block the way to the top of the mountain, so no one can interrupt him. Luckily, there is one thing that can counter that nasty stuff, and you're holding it. The energy of pure wonder and creativity inside it.Will dispel Vex's barriers wherever you find them. So, seek out these orbs. They are the key to your journey, the key to your destiny, the key to you get the idea. Next time we meet, I'll reveal great cosmic secrets. Maybe tell you a bit about myself, like my name, which is Scarlet, by the way, and more importantly, the truth about your very existence.嗯哼，所以就是单纯的收集这颗圆球。灵丹币是什么东西啊？买衣服的吗？Smile。等一下，我的手把，他头的扭动是跟我手把相连的，不知道为什么我的头就是歪一边。找不到朋友陪你一起玩团队关卡，然后嘞，然后嘞，你刚才想呛我什么？哈哈，找不到朋友怎么样啊？你想呛我什么 ？You bitch！ 完。个世界是吧 ？Yep， 新游戏，白日梦信徒，干嘛呛我啊？帮帮帮帮帮帮！冲冲法。Hello， I am Zoom Zoom。You wish to change clothes? Buy fabulous new outfits? Huh? Ooh la la! You have come to the right place for it! Spend collectibles to purchase stupendous styles! Then, create incredible new looks in your wardrobe, where you will find all your fantastical fashions! Mwah! Oh, and here, I give you some free collectibles just for you! To spend here at Zoom Zoom's!所以换衣服只能在这边换。Zoom Zoom can guarantee no one else will look like you. 我实在看不出有什么好惊喜的。Mock 皮纳塔，哈哈。雪花。Zoom Zooms has the best stock of clothing in all of the Imagisphere. 靠，衣服这个是还没有解锁。The only stock in all of the Imagisphere. 哇，真的是雪亮的双眼。
这个绿色的布，嗯，米色帆布，褪色米色。Fabulous. You need the new outfit? Zoom Zooms has everything. 哦，所以还可以自己变，自定义颜色。嗯，白色看起来不错。Oh, you have indeed made it your own. 然后这一件。这种缎面明明就不错，可是光看颜色怎么会就觉得很……哎，算了，还是帆布好了。我个人是比较喜欢帆布设计的东西。You know, when you choose an outfit, suddenly everyone wants it. You style icon, you. 为什么会联想到关山呢、啊？哦，脸部表情的组合。Hello, want to buy an outfit yet?、小红帽。好女登山客，干，其实都不便宜耶。节庆恶魔，哦，还可以买单件呐、啊。哎呦，有忍者哎！猫眼，嗯，我觉得光是这种。这种纸娃娃系统就可以其实玩很久了。Zoom has the best stock of clothing in all of the Imagisphere. Also, the only stock in all of the Imagisphere. 图腾外观。嗯。Come here, bitch. 我会想直接买套装。啊，买个小红帽来玩看看啊。So much choice, so inexpensive, so buy something. 啊，我应该把我刚才……啊，算了，随便了。时尚与价格是成正比的，最难道你会有成反比的吗？嗯。数字的挂锁不是时尚的密码锁，而是你要解决的敌人。BGM 其实蛮，而且这种地板感觉起来好像会很臭哎、欸，皮革地板。What's my ID name？BGM 有一种魔性啊。
还敢给我用隐藏道具藏在这里啊？五个、哦。玩什么爱迪呢？我干！两倍奖励，哎，掉下去了，啊干，两倍奖励没了。什么名字取的，真随便。这一款作品其实是原本 PS3 的那一款那个小小大星球的分支作品吧，我猜，所以才会叫小小大冒险啊。帮我，我们。爸爸爸。吃吃起来！看被你讲，我也突然好想吃刨冰哦。都已经开始开台了，我就两倍奖励，要不然干脆叫外送，叫外送把那个送把那个 chopping 送过来。
谢谢你的赞。ちょっと待って、ちょっと待って。いいよ、楽しい。怎么样就是吃不到。他还在转。刚才灵丹不见了。按住可以快转。Smile。搜索可以，仔细看啊，上面有这种几颗球的啊，我怎么记得玛丽又好像有哪一代也是这样子的技，也是这样子的概念，你要收集足够的球，或者是足够的那个，就是在那一关的成就啦。要收集的足够，然后你才可以开启下一关。记得有某一款好像也是这样的设计。啊，这一款作品有支援那一种触控跟自定义扳机。其实玩起来的手感还蛮有趣的，因为它支援的触控跟自定义扳机的部分真的是，很带感啊。而且我也
深刻体认到它的自定义板机的概念了。你抓取的东西的那种手感不一样，然后板机的那个呈现效果会不一样。像刚才抓的那个海绵啊，像刚才抓的那个海绵，它就会有一种你真的好像是在抓海绵的感觉。看这打不打，是不是？欸，还是说我要把他吐出来的东西打回去？欸，不行。哎的。啊？被碰一下就直接挂，而且还扣钱呢。太过分了。不是扣钱啊，扣左上角那个能量。抽不到。嗯，要怎么上去？哦 ，Soga， 不是啊，我没有小看他，我以为他会跟马里奥一样是扣钱机制的啊，扣金币机制的。你看他。左边那边并不是那個，它右边还有一个那个啊，支数的设定啊，生命的设定啊，啊左边是那个啊，金钱设定啊，欸，不是金钱啊，好像类似分数吧。像马里奥，你挂掉就是直接扣十块钱啊，而这里居然不是，这叫我有一点那个。别跑！噔噔噔噔！哦，我知道，这下我原来是要这样打倒的啊！哎，干，不能再打了，等一下把它打坏就好了。奖励。嘣！
那边可以下去的。Bitch！ 啊，这边又完成了！哇，跳不回去了。另外一边还有路的说，尴尬了。算了，随便。头整个是歪一边的才三个Ready for a cornucopia of collectibles. Quickly, quickly! It is almost time up.Time is almost gone. Time has run out. How about spending those collectibles at Zoom Zooms? You deserve a treat, and I deserve to be paid. Welcome to Zoom Zoom's Feast of Fashion. We are at the top of the craft world. So, pick a top outfit. 你也没有新衣服啊。然后我也很穷，那就算了吧。可以啊，像我现在就是小红帽啊，你还可以自定义啊。小红帽变得颜色好浅哦，发生什么事？哦，有了有了，颜色变回来了，是代表我快挂了的意思吗？哦，
我明明就没有丢那边哦。我明明丢的是钥匙。哎，还是这个是直接，干，原来是直接跳上去拿的。收集五把钥匙。我是不是又快挂了？我颜色变好浅哦。两倍奖励，时间到。剑超必杀什么鬼？这算不算益智啦？这就是动作游戏，可爱的动作游戏。哦，啊，真的是GG了，一哥！哇，我离这么远。它还会掉下来。招什么解？哦，懂了。没有掉成功。对啊，你看我已经少一条命了。嗯，我掉下来就不行了。这根本就是陷阱嘛，这个。哎。等一下，我现在手上拿的是什么？一条鱼？他的头的转动是跟我手把互动的，这部分的设计其实就是跟那个是一样的，跟那个小小大星球那个设计是一样的。哦。鱼的攻击力好高哦！呵呵没有了，开玩笑。拿鱼敲人，怎么想都觉得你是……不不不不。哦，这边是只单纯电灯而已。有鱼的攻击范围比较大呢。啊，靠腰，靠腰，我被包起来。哦，哇，尴尬了。这边还有，
家的主角就是拿着一条咸鱼。人生如果没有梦想，就跟咸鱼有何两样？就算你有梦想，你还是一条咸鱼啊！咸鱼翻身之后还是他妈咸鱼啊！啊！你努力了很多，结果你还是一条咸鱼啊！干，我想起以前有一次，我们公司类似那种集，那种叫什么，类似集会之类的地方啊，然后就，干，这个是要怎么算？反正就是算是大家就发表一下最近对生活还是什么的心得之类的啊。然后我就讲了，就是咸鱼翻身之后是什么，还是咸鱼这一套理论啊？他妈的，我公司主管就把我叫过去，然后就说：“哎，你那个也是太多想法都太负面了哦，这个应该哦要积极一点啊，要对哦怎么样怎么样的，要对那个生活啊跟那个工作要多一点热忱啊，多一点正面的。”然后我心里就在想。干你娘！那么负面，还不是你们这群智障带来的啊！我是想说，怎么会有人这么天真的觉得说他妈的，就是你会负面，就是他妈的你有问题。干你娘！不就是你们这群智障带来的一些现象吗？This is a knitted knight. Oh, don't tell me you've never heard about the knitted knights of the Imagisphere. Sworn protectors of Craftworld. Well, it's a knitted knight's duty to defend this world from threats like Vex, a vile creature born of nightmares and dread, with the power of the uproar at his command.Corrupting everything it touches. Craftworld needs a new protector, a sack person of true potential, someone like. 有时候会有这种智障啊，因为有问题就是你这个人有问题啊，完全不会想说自己本身就是制造问题的那个人。Craftworlds out there, even countless knitted knights in waiting. 放心啦，很多干到主管的都是这个样子啊。Think of them as friends who look just like you. But all that really matters is that you stop Vex. He can't be allowed to collect all the things he needs to finish his topsy-turver. And it starts by facing him at the top of this very mountain. So you better get going. You 从头到尾只有收集到一颗啊。没错，然后我就不想多说什么啦、啊，然后我就这样结束了，跟这种智障的对话。高处朋友，这一看就知道是要双人关卡、啊。干，没有办法。没有朋友办不到、啊，解决不了。等一下，我先把我手头的芋头面包。把它吃完。今天本来想说要去那个买看看还有没有上次买的哈密瓜面包，结果忘记过去了。
好，我把我的芋头面包吃完了。哎呦，我现在注意到，我手头这个芋头面包是可以微波的。嗯，应该拿去微波一下，然后故意把它微波得很热，然后再请人吃。那想象一下，一口咬下去，里面的芋泥烫的跟什么似的，保证让你舌头马上碰趴、啊。愉悦。嗯，跟他对撞是我输欸。然后嘞，你不让我前进？哦，我用滚的哦。我知道很多面包可以烤啊，可是有些面包其实像它本身它就不会推荐你烤啊。这样有一种巧克力，就是表面是一薄一层巧克力脆片之类的那一种面包啊，那种它就不会推荐你烤啊。他会说可以烤，但是他不会推荐你烤，因为烤一烤之后，那个巧克力就会粘在塑胶袋上面。但是那个烤过之后真的很好吃，我以前把它拿去烤过一次。虽然它的巧克力就粘在塑胶袋上面啊，然后你在撕开的时候哈，那巧克力就变巧克力酱，所以它就会一部分从你的面包上面消失。可是坦白讲，那个巧克力酱吃起来就是，干，真的吗？好吃啊！啊！看这个，这要怎么玩？哦哦哦！啊！这样还是会掉下去啊！我只剩两条命了。算了，反正至少拿到了，用了三条命换一个装饰品，值不值得？不管它值不值得，我就是想拿它。How you are？ 我要怎么脱离这个？那我要怎么脱离它？只有挂掉重新来这一条路吗？不可能吧！哦哦哦哦哦哦哦！原来是这样。但那个判定就判定是跟我捡了一个东西是一样的道理，所以我要用丢弃这个指令才可以离开。口气补满四只哎、欸，人真低哦！我以为我刚补满四只，马上就又要挂了。
什么的？不会啦，这个不算打脸啦，这是在称赞他人真的好。怎么加速移动啊？我觉得我移动速度太慢了啊。哦哦哦，要爆了哟！哦呦呦呦，太恐怖了！啊！把你嘴巴那颗球给我吐出来啦！干，我有看到球在他的嘴巴，可是他没有吐出来。所以我的辣椒丢的不够就对了，敢重来重来，再来啊！啊，不能重来了哎、欸，要整关重打、欸。那算了，没拿到就没拿到吧 ，I don't care 啊。除非你强制要求我说。你每一关都要达成某反正就是固定的，就像我前面讲的啊，你要拿到固定的那个球球的数量，然后它才会开启下一关，或者甚至是才可以才允许你前往打 BOSS 之类的。只要你不要这样搞，我觉得都 OK。哇，没了。而其实他真的这样搞也没差啦。就顶多就是再回头想办法去收集就是了。哦 ，boss， 炸弹啊！靠 you 啊！有没有动力？有没有动力？啊！直接扁掉。是不是可以踩着他们前进啊？杨明队，杨明队，是不是要踩着他们前进啊？对啊。哦，不行，碰到他们就呜。还是跟他们一样用滚的前进就好。呜呼！那边可以上去。呜呜呜呜呜！哦，一对。嗯？看到了。哦呦！哦哦哦哦！啊！GG了，马上又补满四只了。
哇，那送你吃素送的很阿萨里哦。救命哦！吓人哦！牛逼！对，吉他。难怪叫雪人惊魂赛跑，我真的快吓坏了。等下，他刚才说什么？如果找不到朋友，试试暂停选单，什么挖个小啊？暂停选单是怎样？是可以找 AI 帮我吗？还是？PlayStation 赛事，接受赛事，这是什么东西？全球比赛。啊！看来是 speed run 了呗。哦，哦，原来是要这样子玩哦。也没得。奇怪，这种玩法我怎么好像在某个 indie game 里面好像有看过类似的玩法。拿不到算了，拿不到就算了。还是拿不到啊！哦，这是捡时间的，哈哈！我操，直接重来啊！算了，我还是老老实实看能不能过关就比较实际了。
哦，そうですか。1分01秒，全球排位在哪里啊？4496，玩这个有什么好处吗？这是全球竞赛啊，可是有什么好处吗？哦，可能要到前几名。哦，哦，懂了懂了。前50名就是送你头盔啦，30名也是，应该说对啦，前50名全部都是头盔，然后就看你可以拿到什么程度的头盔啊。然后我这边就是后面50名就是铜牌，铜牌可以拿的就只有钱而已。Welcome to the Knitted Knight Training Grounds.Where brave sack folk can hone their world-saving skills and learn to be true heroes. Just gather the energy past knights have left behind all over Craftworld, and you'll be able to unlock new challenges. Ah, I remember doing these when I was a freshly knitted sack girl. No better way to start realizing your potential, but it's no picnic, so good luck.What? Everyone stumbles now and again, so don't worry about it. 这是多人连线的游戏吗？哦，没有，这只是单纯真知骑士的考验。这跟多人连线好像是没有关系的。线上游网，看一下线上游什么？哦，哦，我也可以自己开一个大厅，或是加好友。啊，哦，还可以跟 PS4 的玩家一起玩，嗯，所以这一款作品也有出 PS4， 你也可以去找别人的大厅来玩，哦，所以意思就是，我可以找人一起跟我玩这个游戏，看一下能不能找到人陪我玩这款游戏。啊？哈哈哈哈啊，真是，哎，跨平台好了。而且有麦克风哎、欸。哦，所以，哦。Hello， 没有，那听不到。我去看看那有没有别人有开。搜寻可加入的游戏。哎、欸，找到了、欸。随便加一个来玩看看。怎么把麦克风关掉？
Perfect.麦克风关掉。
这种合作游戏的感觉其实也蛮有趣的。可是为什么我们麦克风一直都是开着的啊？坦白讲，如果麦克风没有开着，我会很乐意跟他们。可是我的麦克风是一直开着的，我就不是很想一直一直在那边连线的。而且看得出来，人家那一种已经是玩到算蛮后期的，连服装都那么吓趴。还是说我是要开，我要开让人家加入我，我才可以去玩那一个。撞到！哎呦！哦哦哦呦！哎呦！嗯，来不及了。对啊。而且这才是第一关挑战而已耶，第一种挑战就这样子了，真他妈鸡掰！呜呜呜！这都是时间竞赛。银牌。我这种时间竞赛也是跟那个收集梦想球有关。
A great effort. Only the very best can do better than that. 所以跟我十五关就对了。这个是啥小？哎呦！你他妈贱的、啊，收起来，你要早点讲啊！呼呼，やめて！哎，差一点啊！哇、啊，呜、哦、呜。哦哎呀，好哦！哎呀！干，这种移动平台真的真的很奇怪啊，就跟洛克人的那种消失的平台一样啊。哇， 跳不过去啊。放弃了，放弃。哎、欸，等一下，怎么跳出啊？不能跳出吗？好难哦！这个附加考验好哦，一定要这样对待一个手残的人吗？啊，麻烦开一下 easy 模式好不好？嗯？等一下，这个 BGM 是。Listen to the sound of the chest and the hurt. Listen to the last one of the sound of the sound. 但真的没问题吗？我操！你还真的是这一首嘞！你 master me， 傻嘞，坏嘞 ，living on the city。完了完了，要黄标了，要黄标了，严重一点就会被红标。就哈，哈。我没有料到他就直接拿 Uptown Funkin， 他妈的，你用这样的 BGM， 我告诉你讲真的，我绝对会被黄标啊，最少黄标。
Johnny, you know who I am too, huh? Hot damn. Stay in my bed, money break down. Girl say hallelujah. Girl say hallelujah. Girl say hallelujah. Cause I'm done fun, don't give it to you. Cause I'm done fun, don't give it to you. Saturday night, minister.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Come on. 网路有点卡，干，一定就是他妈这首歌要害我被黄标了啊！一定是这首歌的问题啊，妈的嘞！弄那种有版权的歌，你他妈的就是想搞死玩家是不是啊？好啦，其实也不是他的问题啦，是我们这些喜欢玩实况的人的问题。反正我这部影片大概就要被黄标了。Girl say hallelujah, girl say hallelujah, cause I'm done fun, don't give it to you, cause I'm done fun, don't give it to you, Saturday night and easy, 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come.Don't believe me, just watch. 不跟。还随着音乐节奏起泡泡的嘞。仔细看，它的平台也是啊。Funky wall, I'm funky wall, I'm funky wall. 不过他们到底是花了多少钱给人家买这首歌的使用权啊 ？The funky wall， 妈的，不愧是财大气粗啊！只有大公司才有本事这样子玩呢、欸，把热门歌曲放进自己的游戏歌里游戏里面，你知道这要付多少版权费，你知道吗？洛杉矶歌手喇叭裤，真的不得不说，他们经费真的很多啊，不然怎么有办法这样玩啊？哎，你知道这首歌可是，在不知道是英国还是美国连续拿下排行榜第一名，长达七周还是？还是17周，我忘记了。干 ，Adam Funky 这首歌就是那个啊，火星人布鲁诺跟那个谁合作的歌啊，超级有名，好不好？
them to the collectible zone. Get ready. Keep up the magnificent work. You know, I'm not worthy of clothing such a hero. You can do it, mon brave. Time is nearly done. That's it.冰冻冲刺，这也是挑战赛。哎呦，直接送你这一套衣服哎。捡时间的我都几乎没有出去捡到，什么转一次就GG？你怎么拿不到？干随便。好啊，哦呦，30.66，银牌。哇，差0.66秒我就金牌啦。骚啊！这一套服装，还有流苏嘞。取得精美专属服饰，什么叫取得精美专属服饰？哎，我怎么前往 PS Store？在这里，欢迎，欢迎，真的假的啊？这些服装都免费啊！雷维特、克拉克，这是拉杰特。对啊，目前看来全部都是免费啊，你好像很屌哦。他没有跟我要钱啊，而且我新增一个是内容保存库，然后我的服装，不是我的服装，我的电脑就跳出来说：“哎、欸，你拿到一新服装喽！” You did bring your collectibles. Yes. 拜乐捏，这不是那个什么那一款 PS5 的那一款叫什么？那一款就作品叫什么？我突然忘记他的名字了。
这一套服装应该看得出来吧？就那个啊，一个外太空的，也是 PS5， 好像也是 P5 独占的作品啊。然后这是拉杰克与克拉克，但是这是谁啊？哦哦，雷威特是拉杰特·克拉克，是拉杰特与克拉克的角色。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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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stro， 那个哎、欸、是叫 Astro 吗？好吧，我也忘记那款作品叫什么。好啦，今天先玩到这里好了，快十点。哇，坦白讲，我没有料到它是一款这样子这么吃，哎呀，这么吃动作的游戏。虽然它蛮简单的，可是，哎，该怎么解释嘞？而且这种布娃娃风格，后来不是后来啦，就是马里奥系列也有蛮多类似的布娃娃，比如说它不是有布娃娃卡比跟，反正就类似纸片马里奥啊、布娃娃卡比，还有布娃娃什么。我们之前玩的啊，那一只可以骑的，不是吃电波。对啦，这种类型的作品，其实它通常都蛮，应该说是大人小孩都可以玩得很尽兴啊。只是他刚才有一些关卡真的很鸡歪啊，啊。真的是一款蛮有趣的作品。然后啊，哦，顺便跟各位稍微抱怨一下，你可以买 PS4 版，因为看样子它有出 PS4 的版本。那个啊，我尝试了一下哈 ，FF7 那个 Hard 模式，就是说我本来去找完。Hard 模不是，应该说我去找完 Remake FF7 Remake 的一些资料之后，就对玩第二轮这件事情变得更加的没有热情。然后后来就是我自己又尝试了一下用 Hard 模式下去打，我连第一个 Boss 都打不过，我连一号魔光弩的第一个 Boss 我都打不过啊！操他妈的！然后更好笑的是。我看了网路上的资料，他妈一大堆的隐藏召唤兽，全部都是在 Hard 模式，我是要打个屁啊！妈打手枪都比他快了，好不好？所以啦，所以 Hard 模式基本上就是，后来我就是直接选择放弃啊，我就觉得说那个真的，如果只是单纯要看服装的话，我觉得就。可以玩普通模式去看，可是我又很懒，就有一种作业感会很重的。而且我看过了，我自己在找资料过程中，我就已经看到了说那个额外的服装跟支线有什么。我几乎大部分的支线都已经有完成了。那服装的部分就真的，看完之后就觉得说好像也没有特别需要，因为我自己完成的服装的那个，我自己拿到的服装基本上都是拿到就是。条件最多的服装啊，所以就基本上放弃了啊。我就觉得说，我还是对他后续的那一些挑战的东西，就觉得说就不想去碰了。所以啊 ，FF7 的部分，我就觉得就到这样子，到这样为止。最多最多就是搞不好到时候二部曲出来的时候，我们可以再拿出来干嘛？重温个一轮，然后再接着二部曲继续玩。而且网络上有不少猜测，就跟我们。我那时候我们所聊的一样啊，就是他现在的故事线已经就是走上了一条跟本传完全不同的东西了啊。网络上很多人都猜测接下来的内容应该就是跟本传会是走上完全不一样的道路。所以啊，这部分就放着，我们就把它放着，然后就是等他未来二部曲出来发行之后，等等的什么的，有的没有的再做打算。然后呢？我们就这样子去开始新的游戏攻略，而且这一次这个小小大冒险
基本上呢，我觉得也是可以玩上一段时间啊，就是它就一款动作游戏，也没有很难。然后它的挑战要素，我大概都是挑战一下，挑战不过我就收啊，就是这样子啊。而且这一款作品，我觉得卖点其实还是在卖它的手把触控、自定义扳机跟它的那个啊，跟它的那个手法触控回归啊。这一款作品，它真的是像我走在那种不同材质的地形上面的时候，它回馈回来的震动啊，还有你在抓东西的那种自定义扳机的力道啊，那种感触，其实我觉得就是好像其实就是跟 Sony 当年的做法一样啊，那就是用一款自家的作品，然后来对于说它的主机可以有表什么样的表现能力去做一个表达。所以《小小大冒险》表面上看起来只是一款普通的动作游戏，但它真正的卖点就是在它的手把的那一个触控回馈跟自定义扳机这些东西。好啦，那废话不多说啦，我们今天这一场就先玩到这里吧。因为今天网络挂掉啊，不，海外线路又挂了，所以我只有开退曲，那我要把退曲影片再转过去，所以还要再花一点时间做处理。那么呢，就非常感谢各位的收看，我就继续去忙把影片转过去 YouTube 的这件事情。那各位就早点休息啦，明天还要上班。各位拜拜喽，晚安啦，拜拜拜拜。